今天我们来聊一个，可以说是一个彻底改变了世界的故事。但有意思的是啊，它的源头竟然是一个你绝对想不到的，甚至有点讽刺的意外。你敢想象吗？如果说有人花了一辈子去寻找那种能让人长生不老的灵丹妙药，结果呢，他没找到长生，反而一不小心捣鼓出了咱们历史上最具毁灭性的力量之一。这听起来是不是跟小说似的？但这事儿吧，它还真就发生过。咱们把时间倒回到古代的中国，这个故事的主角儿可不是什么将军皇帝，而是一群炼丹术士。你可以把他们看作是那个时代的科学家，也带点神秘主义色彩。他们的目标可以说是人类的终极梦想了，就是战胜死亡。你想想那个画面，他们在那些简陋的作坊里，没日一夜的把各种东西混在一起加热，就为了炼出传说中的长生不老药。说白了，他们的出发点是为了延生生命，跟毁灭生命那可是八竿子打不着。那么，这个改变世界的瞬间到底是怎么来的呢？它可不是什么成功的喜悦，恰恰相反，它源于一次彻头彻尾的失败。而且还是一次动静特别大的失败，可以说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幸运的错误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他们当时到底在鼓捣些什么。他们的配方里有几个关键的东西。第一个就是硫磺，古时候的人管它叫会燃烧的石头，因为它特别容易着火，这一点大家应该都知道。第二个成分呢就更普通了，就是木炭。这东西在古代到处都是特别好的燃料嘛，也是碳的主要来源。你看到这儿为止，一切都还挺正常的，对吧？但是真正改变一切的是第三样东西——硝石，化学上叫硝酸钾。这玩意儿可厉害了，它是一种超强的氧化剂，说白了，它能给燃烧过程疯狂的提供氧气。所以当它跟前面的两样东西混在一起的时候，一场好戏就要上演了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那些炼丹术士当时得有多懵。他们想要的仙丹没出来，结果轰的一声发生了剧烈的爆炸，一道刺眼的闪光，紧接着就是满屋子呛人的浓烟。他们哪里是创造了生命啊？这分明是释放出了一股能毁灭一切的巨大能量。没错，他们就这么稀里糊涂的发明了火药。你看这个名字本身也很有意思，火药字面上的意思就是火的药，这个名字简直太贴切了，它就是一种能产生烈火和巨大能量的药剂。所以说这里面最大的讽刺就在这儿了，一群人拼了命的想找一种能让人永远活下去的东西，结果却造出了一种能轻而易举夺走人生命的力量，这真的可以说是历史上最伟大的意外之一了。那么这个意外的发现后来又发生了什么故事呢？你可能想不到，火药最开始的用途根本就不是用来打仗的，它的发展轨迹可以说是从节日的庆典一步步走向了血腥的战场。在刚被发明出来的几百年里，火药基本上就是个大玩具，人们用它来干嘛呢？放烟花，五颜六色的，把夜空照得特别漂亮。还有就是魔术师用它噗一下造出神秘的烟雾和闪光，再有就是在各种庆典上用它弄出巨大的响声，显得场面特别壮观热闹。你看这个转变简直太惊人了，本来是用来庆祝的烟花，它的原理被人拿去改造，就变成了能攻击城墙的火箭。戏法里那些吓人一跳的闪光和巨响呢，后来就演变成了最早的火枪，就是那种火铳，在战场上用来吓唬敌人。就这么着，本来是带给人欢乐的东西，摇身一变成了散播恐惧的武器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么厉害的一个秘密，它是怎么传出中国的呢？这么说吧，这颗小小的火花很快就跨越了整个大陆，最后点燃了全世界。火药传播的速度真的非常快，你看它大概是9世纪在唐朝被发明的，到了12世纪，像火枪这种早期的武器就已经出现了。但真正让它走向世界的是在13世纪，蒙古帝国可以说是关键的推手。差不多到13世纪末，火药的配方已经顺着丝绸之路传到了欧洲。所以说，它的传播主要就是靠2条路。
第一条就是蒙古帝国的铁蹄，他们在打仗的时候大量使用火药武器，就把这项技术一路带到了中东和东欧。另一条路呢，就是繁忙的丝绸路。那些来来往往的商队，不光交换丝绸和香料，也交换了这种足以改变世界的技术。所以啊，火药的传播可不仅仅是一项技术传开了这么简单，它直接重塑了整个世界的权力格局，可以说开启了一个全新的世界秩序。这种影响啊，是颠覆性的。你想啊，几百年以来，那种又高又厚的石头城堡就是权力和防御的象征。但现在在大炮面前，这些曾经觉得根本打不破的堡垒，突然之间就变得不堪一击了。可以说，旧的战争规则几乎是一夜之间就被彻底推翻了。接下来发生的就是一系列的连锁反应。穿着厚重盔甲的骑士在火枪面前根本没用，所以骑士时代就这么结束了。那些地方上的小领主，他们可玩不起昂贵的大炮，所以权力就开始向那些能组建炮兵部队的国王和中央政府手里集中。这就催生了像奥斯曼帝国这样的火药帝国。最终的结果就是全球的力量平衡被彻底打破，整个世界地图都因此被重新画了一遍。所以咱们今天聊的这个故事核心就是一句话：一个最初为了追求永生的意外发现，最终却彻底的，而且是不可逆转的重塑了整个人类世界的力量平衡。这也让我们忍不住去想一个问题啊，你看，历史告诉我们，那些最重大的变化往往都来自我们最意想不到的地方。那么今天呢？当我们正在研究人工智能、基因编辑或者探索太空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也在无意之中进行着某些新的发现？而这些发现会不会就像当年的火药一样，在未来的某一天彻底改变我们的世界呢？